天上的啊。过节来不及烧，荤菜又来不及烧。我要去935。搭乘地铁4号线只剩暗站，步行数百步即抵。经过全面升级，这里明亮整洁，智能设施齐全。1楼鲜蔬水产林满目，2楼熟食与美食街，香气四溢。44年豆花店的咸香豆花，梅花糕的甜若流心，炸猪排的外酥内嫩，每一样都是无锡人刻在记忆里的味道。逛一次圣岸，吃的是美食，更是流转不断的人间烟火。干椒油，马上到弄。可以不？你们2位美女要什么？喂，要什么？微信收款40元。西营收款25元。10块钱要多少个10块钱半斤了吧？啊？半斤，是吧？好了。芝麻豆沙、菜猪油、青菜肉、纯肉。芝麻豆沙。哎，要不要？然后再拿一盒田螺。还有的吗？没有了。有什么？有吗？然后板栗春卷，板栗也3个。好，好了吗？好了。菜猪油要吗？菜猪油不要吧？菜猪油是啥？菜猪油是什么？就是青菜跟猪油渣，青菜跟猪油渣那也行。一个10块。也可以。30吧。好，30块8毛30。美女要啥，帅哥？菜猪油的。拿几个？这是我们在圣爱菜市场买的春卷，要回来自己油炸。然后这个油热的差不多，我们就开始油炸。这样炸成2面金黄，然后就差不多可以出锅了。然后我们控一控油。这个是吧？有点烫。这个就是荠菜肉的，这也是属于比较传统的一个那个春卷的馅儿。这边。对，我们还会用这个馅，然后做馄饨的馅，就是荠菜大馄饨啊什么的。哦，这个馅蛋黄的料很足的，有点咸，有点甜，就是类似于像椒盐的那种。这个就是香芋的，这也是创新派。这个其实就是近几年香芋很火，然后就创新了这个香芋的春卷，就是香芋口感的，然后它非常的绵密，打得很细了，这个馅，它也是甜口的。
这个创新的呢也可以接受，但是我觉得还是豆沙类的更传统一些。但这个也不差，挺好吃的。我觉得年轻人会比较喜欢这个味道。这个吧，这个是那个叫什么的？板栗的。看看板栗的，这个应该也是属于创新的。以前是没有这种板栗馅儿的。这板栗馅倒是可以的。不是很甜是吧？甜是也是甜的，但是它比较糯，就是比较那个粉就磨得比较细嘛。比那个香芋的好吃。我个人感觉比香芋的要好吃一点。这个是什么来着？菜猪油。猪油渣多吗？它实际上不是猪油渣了，它实际上就是猪油，纯猪油啊，就那种肥的那个猪油。而且这个它也是有点甜的，不是咸的。那就跟我们吃的梅花糕一样。对，它就是又甜又咸呗。它感觉比那个梅花糕可能要更甜一点。更甜一点。糖芋头怎么吃？直接生吃吗？糖芋头要不要？直接吃吗？是不是跟南京的桂花汤圆差不多？要回去煮。美女要的吗？熟了呀。没烧，回家还要烧的。不是要烧。可以放点圆子，对不对？可以放点圆子一起煮。可以啊，先把这个煮了差不多了再放圆子。那可以。来点啊。多少钱？15块一斤。你要什么？那就半斤就说。够了吧？够了，已经够了。差不多了。对，吃不掉了，还不知道怎么煮。12块钱。12块钱。12块。好，谢谢。没事。新鲜桂花啊。这个就是外菜市场买的这个红芋头，然后回来要在红糖水里面煮。最后撒入桂花。有一点点烫啊。这就已经很糯了，烧的。过节来不及烧，荤菜都来不及烧。哪里涨价的？那个整头发，100来点。这个没有煮的，没有吃。33。收款10元。2个拿吃的吧？50为一个。50为一个。50为一个。再来一个。珠宝大战10元。规则收款30元。带你吗？还有腰花是吧？我这个大肠烧的好的啊，自己洗的大肠。这个是回去就能吃吗？对，回去也能吃，你炒着也配菜炒也行，随便你，想怎么吃怎么吃。要多少钱啊？这多少钱一斤？95。95一斤。够了。过来。我吃了。
开吗？7。刚刚给你开啊。这个地方好香。哎，把地方给吧。第一斤啊，63。等一下别急啊。不要急，不要急，95的。它主要就是耳朵不是肥，肌肉软的。是啊。它也有那个肚子的。好。那边听你。羊羔羊肉专卖店啊，自家杀羊，自家做羊羔专卖店啊，羊肉专卖店。烧起来你马上分起来。这个油锅小嘛，有人那个。开店不一定是公给我拿个烧鸡。这个两个烧鸡，反正我去吃不了没有。对对对。我要试试看。要切的，头和屁给我去掉啊！拿这个一个嘛，这个头和屁股切掉好了哈，分2个盒子啊。这个是那个圣岸烤鸡，还挺好吃，很鲜美。那个老太太也说她经常买。切吗？切。软一点啊。这样给我切薄一点啊。107，可以吗？啊，107，105吧，没带了啊。其他的不是鱼。你好，老板，运到这边来，姐姐。过来看，运到这里。够了够了，多少吃的？这个放这里面了。这个对吧？这不要，就这样。这没有吗？不要踩，你这踩拐到要死好了。来10吧。这是不用了。大白谁的？我的。大白。来，还有什么菜来的？哎，就是3鲜拌面碗。3鲜来。来，拌面也好了，2碗都是无糖的。那拌面的无糖是哪个？都是无糖，2碗。把3鲜放进去。对，放面。3鲜倒进去是吧？2个香芋啊。
需要分开来放吗？哦，好。3号，拿个袋子啊，拿个袋子。还要一个边上的肉，我给他拿一个边上的。3号，25号，没有现货，要等35分钟，要等35分钟。3块5一个。知道。刚刚来要等3，已经卖完了。卖完了。1 kg 3个的。3号，25号。8个肉啊，上面空4个位置。这个对吗？你们一个香芋坐上面，菜猪肉坐下面，不要到时候拿给我老公的香芋看。有芝麻的吗？这个没有，要等。再等半个小时。哦，你先吃了是吧？边上的啊，不用谢。3号啊，好了。25分钟最起码也要。这里啊。不，先不要进，那刚出货的要那个的，有水蒸气的有啊。哎，好，稍微透一透啊。3个芝麻1个菜，拿出来，等我先拿出来啊。菜和芝麻。别等了，好快点。下面17号、26号来了吗？20号。26号。哦，来吧，26号来。26号，来。一个菜猪油，一个豆沙啊。对。我分开来了啊。好。上面空4个位置啊，8个肉。哦。来，26号的，来。这是3个馅，有一个是菜猪油的，然后还有香芋的、豆沙的、梅花糕。菜猪油的。菜猪油的呢，就是味道又有点甜，又有点咸。我觉得这个呢，就是不是很常规的选择。如果不喜欢又咸又甜的呢，就不要选择这个。但是无锡这边呢，无锡人是会比较喜欢吃，就是又甜又咸的那种口感。这个就是常规的豆沙口味的，这个是最常吃的、最常买的，也是最经典的一个味道。那豆沙呢是那种沙沙的，打得很细腻的那种味道，口感呢也不是非常的甜，就是还能够正好香豆沙的香味儿。然后这个是表皮脆脆糯糯的，然后包裹这个豆沙，上面还撒了这个彩色的这种。撒了这个彩色的红玉丝，是这边无锡的特色，只有无锡这边呢会撒这个红玉丝，就是香芋口感的。看它这个表皮非常的脆，这个就是香芋的，这个味道呢就是香芋味比较浓郁，然后没有豆沙的那么甜腻。这个我觉得很推荐，我比较喜欢这种不是非常甜，但是又很香的口感。这个表皮脆脆的这个呢，口感就特别像那个烤饼，很香。就稍微要点个稍微浓浓的好的。看过了对，是不是？没保持住。
干着。在这里。哦，在那儿。这是10块钱1斤的草莓。谢谢光临小山东果店。草莓。从里面一拿啊！不要炸了，你炸什么呀？炸半个小时，一个干的还在炸半个小时。一个了。这个怎么还有菊花味的呀？怎么弄的菊花的？对呀，菊花味的从来没吃过。菊花味的菊花的多少钱一斤？15也还好呀，还可以。买点菊花味的止咳的。这边还有那个小青柠檬味的，柠檬味的花。哪个好吃啊？差不多。哎，要不你给我那个多少？18，给我买个半斤嘛，好了。差不多。那个倒没吃过，不是有点清凉的那种感觉。那个啊？打算放。再帮我充点这个。充点这个。哦，这好有创意啊！你们这个。有辣椒的嘞，还没有的还有辣椒的，还有是里面放辣椒的嘞。哎，这个确实很好吃，小青柠那个。好吃。哪个好吃啊？小青柠的那个好吃。那个我们经常吃，我知道。我说那小青柠。这青柠好吃，再买块。不错。我这个炒锅店挺好的。10块钱或者半斤。分数收款20元。好。这个就是圣安菜场周围的环境。那就是这都是那种红砖房，特别像那个英国那种，就是上海淮海中路那边那种欧式建筑。这就是梁溪区。无锡这边就是台北的菜还是蛮多的。我们上次看到有台北的包子，然后这是台北豆花。The history of Wuxi Hongwenfeng is a saga of industrial legacies and red craftsmanship along the Grand Canal. The site was once part of the Furon Lake area, reclaimed into land by the late Song and early Ming dynasties. It later became the former site of Jiangsu Wuxi Shipyard, a key domestic base for building pleasure boats and yachts, witnessing the glory of Wuxi's shipbuilding industry and the evolution of canal shipping. After the shipyard relocated, the site served as a maintenance branch of Wuxi Public Transport Group. Today, the 10,428 square meter old factory area has been transformed into a cultural, commercial, and tourism hub, retaining industrial relics such as chimneys and red brick walls across 7 historic buildings. It integrates modern design to become a new urban landmark, breathing new life into industrial memories and red culture along the Grand Canal.